副标题被大家副标题所吸引到。还有一个副标题叫做，它是一串英文，叫做 "Rediscovering the Greatest Human Strength"。讲慢一点，讲慢一点，英文啊，英文不要传中。好 ，rediscover 一个字解释。好，那我直接讲中文好了，它就是重新去探索人类最强大的力量。他们心理学家把意志力称为是人类最强大的一个力量。那为什么呢？真的，这是他那他们这个要从那个，相信大家有没有听过棉花糖实验？有。好，那我有些人没有，那我稍微讲一下。他呢，其实一开始科学家心理学家，他是希望透过这个实验来了解到小孩子他是怎么去处理他的一些诱惑，就是对小孩子啊。没有，跟字好很奇怪的一个看法，诱惑就是点，可能是题目吸引。好，那所以呢，他的这个实验的过程呢，就是他把一个小孩子带到一个房间里面，然后呢，他给他一颗棉花糖，然后他就跟他讲说，如果你能够等到我回来，再把那个棉花糖吃掉的话，那就是能够等到他回来，那你就可以得到第二颗棉花糖。OK， 那他就发现，有些孩子就是他可能是转头啊，或者是咬一半之类的，就是他可以用分散的方法，分散注意力的方法，那也有的是真一开始就拿来吃掉。那这个实验后来也就一开始其实是不了了之的，他一开始其实是不了了之，因为就是实验结束了。但是再过了几年之后，因为他的这个教授他本身他的女儿也参加这个实验，那么后来他这个女儿呢，常就会跟他提到说，当初跟他一起去做这个实验的同学，他们的成就好像跟这个实验多少有一些关系。然后呢，之后这个教授他就去重新去把那些当初做实验的人召集回来，他们就发现，当初具有较高意志力，也就是说，他能够忍耐比较久，拿到更多那个棉花糖的人，他似乎在他之后的学业成绩也会更高，甚至后来再过几年，他们又再把他找一次，发现好像那些意志力比较弱的人，犯罪率会比较高。所以呢，他们就把它做了一个结论。他们这个结论说，意志力是我们重要的优势，也是人生成功的一个关键。好，所以呢，所以他就我们得到这个结论，但是他们却不知道说要怎么去增加大家的意志力。那这本书。这本书它就是运用了许多，又是另外一个教授做的，他重新去找寻许多种方法，来去想办法说，我们到底可以怎样增强我们的意志力？那他透过了许多实验，然后还有去访问很多的名人，然后去做出一个这样的结果。好，那在这本书呢，我看完之后，其实我自己觉得蛮受用的。那我大概把它归纳了6点。好，那我先第一点，我觉得是最重要也是最基本的一点，而且大家一定都可以做到。它叫做改变习惯，尤其是改变你的坏习惯。好，这个呢我会提出这点，是我看到它里面的一个实验。当初他们在找寻
要让人们能够增强意志力的方法之中，他们一开始也不知道怎么去切入嘛，所以他们就乱枪打鸟。对，就是他们去试了很多不同种的方法来去做实验。那其中一个方法很酷，他请了一群大学生，他在大学的校园里面去做实验。然后呢，他这个实验就是他要求每个人在日常生活中必须要端身正坐，就这样，在日常生活中端身正坐。当然，他一开始他们有先给他做一个就是对照组的一个实验，就是他们可能意志力都没有很坚强，就是特别找那群人。那他希望能够改善他们，那其中一点就是叫他们端身正坐。然后他叫他们回去这样几个礼拜之后，每天都要不断的要求自己端身正坐，就一个就是随时端身正坐，就这样。之后几个礼拜过后，他们回来再去做同样一个类型的一个意志力测验，很神奇的事情，他们意志力似乎都增强。譬如说，他们其中一个测验就是叫他们玩握力棒，他们似乎能够撑得更久，能够用握力棒能够压缩那可以压得更久，这样不会轻易的松开。OK， 所以第一个就是改变你的习惯。那这让我想到说，其实我们在日常，尤其是在红民，学校是不是给我们很多规矩？然后老师有时候也给我们很多规矩，比如说，就是你座位要整理好，它其实就是一个方法，让你增强意志力。为什么？其实我最后我归纳起来是，其实这是一种强迫，那强迫就是一种自我控制的一种训练。你能够强迫自己做好这件小事情，那你就会有，当你慢慢的习惯之后，你就可以强迫你自己去做你其他的事情。所以我觉得第一个改变习惯，尤其是坏习惯，是一个很好的一个方法，能够增强你的意志力。好，那接下来第二个叫做定目标。那他在这个过程，第二个定目标，他这群科学家呢，这群心理学家，后来他们又有去访问一个世界上非常有名的一个魔术师，叫做大卫布莱恩，有听过吗？他曾经把大卫布莱恩，他们有两个人，一个是大卫·考鲁菲，一个是大卫·布莱恩。那他去访问大卫·布莱恩。OK 吗？然后就是他曾经把那个什么自由女神弄不见，或穿过长城之类的。但是我们现在要谈论的不是他的这些魔术，而是他的另一项成就，就是他的意志力非常的坚强。他曾经在纽约公园里面，在一个22英尺的平台上，22英尺高。好吧，跟着80多英尺，然后22寸，大概这样。在圆柱上，他站了35个小时，还有，他曾经把自己封在一个巨型的冰块里面63个小时，还有，他曾经把自己锁在棺材里面，只喝水1个星期。这些应该都不是魔术了吧？对吧？那心理学家也非常好说，他到底怎么办到的？结果他们刚好有一次机会，他去欧普拉的那个电视台上，他正要突破一项吉尼斯世界纪录，叫做憋气。那他就在水里面，他们就是在众目睽睽下，就是有观众有什么，他就在里面练习就是要准备破吉尼斯世界纪录。然后就是他在里面，其实他自己说他自己在那个过程非常难过，就是差点死掉，就是他自己觉得他自己快爆掉了，结果他撑了17分钟。好，
这都不是重点，重点来了，他们就去问他说，哎，那请问你为什么能够意志力那么坚强？那他就讲出来，他说他其实他为了这个表演，他准备了1年，那这个1年当中，他每天不断的去做憋气练习，每天不断憋气练习，所以这是他增强意志力的一个方法。其实这还不是就是重点，重点是他从小就做一些很奇怪，帮自己定一堆奇怪的目标。当然不是我们不用跟他一样奇怪，就是他定很多奇怪的目标，譬如说他每天他要求自己每天走到某一棵树下的时候跳起来摘一片叶子，或者是说到冬天的时候，他规定自己只能穿短袖，或者说他看了某篇漂流记或者历险记之后，要求自己说一定要饿肚子多久。当然我们不用学他那么偏激啊，他讲完这段话之后，他之后把自己这些行为做了一个归纳。他说：“我之所以会成功，是因为我习惯定小目标，让自己去达成，到最后让我们能够完成大的事情。”他就是透过这样一个一个小目标，他不断的去完成，让自己有成就感，也让自己能够习惯于说接受挑战。然后你知道，因为你知道你自己能够成功嘛，所以你自然的意志力就会增强。当你遇到困难的时候，你自然就可以运用你的意志力去突破它。那这个是需要经过不断的累积而来。OK 吗？好，那像我们班好，杨明鼎，他现在不再是说1年发作一次，对不对？他现在我就觉得，杨明鼎真的进步非常多。他已经撑很久，而且他其实他不只有大家知道他一开始是数学嘛，对不对？但他现在似乎不只有数学，他其他可以跟着提升。那是为什么？我自己觉得好。他第一个，他一样是给自己先定一个目标，他先从一个目标开始，他先着手在数学上面，对不对？他也有手在那。好，那当他达成之后，他自己自然就会有那个信心，也会有那种意志力，让大家觉得，让大家有那个成功的感觉。那当然，他就可以去面对其他的科目，用一样的心情来去完成它。所以这是他意志力成长的第一步，因为他有去先定一个小目标去完成，之后变成一个又一个去成功。这是我这样觉得。啊，杨宇对不对？是吗？你是这样子吗？这样子，好，这样。好，其他我不说了。好，第3个要办鸡趴。除了第一个要改变习惯之外，再来定目标。那第3个，当你定完目标之后，就是要计划。那我觉得像最近陈宇仁有跟大家讲过一种方法，就是睡前就是尽量就是帮助自己，就是去安排你明天要做的事情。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好的方法，因为毕竟你只有目标的话，没有计划，那你没有办法去实行，对不对？所以我觉得计划是非常重要的。那当你在计划的过程中，你可能会遇到什么问题？大家有可能就是当你在计划的时候，有可能把事情想得太过完美。就是说，比如说你认为你大概只需要几个小时就能完成一项事情，但是是不是有时候常会超出来，就是可能没有办法如期的完成，对不对？那这该怎么办呢？其实就是你可以去参考你之前的一些经验，
你可以去参考你之前的经验，知道说哦你的习性目前大概是怎样，再加以修正，就是让自己也不要永远都是处在那样的一个状态，你需要一步一步慢慢前进，所以你需要把它缩短一点，就是比如说原本你可能1个小时，你可以比如说改成50分钟，这样去完成，但是就是你要切合你的实际，跟你之前的一个习惯去做一个参考，这样。哦，那还有一个，我之前问过志伟，我说，那我们像读书计划的话，我们是要用以日为单位，还是以周为单位？那志伟跟我讲说，其实如果你用天来单位的话，它的局限性比较大，你常可能会有一些事情耽误到就没有办法完成。那你可以把它拉长为1周的。当然不是说把1天的事情拉成1周来做，就是你把那个范围拉大，就是你定的是一个周计划。那你这样的话就会比较多的弹性，可以去做运用。好，所以这是第3个计划。好，那现在再来是第4个。第4个我觉得是蛮诱人的，就是要给予自己奖励。好，这是有前提的哦，给予自己奖励。那这个前提就是必须要你完成事情之后，你可以适当的给予奖励。其实不是那个相信大家都玩过电动吧？没有是骗人的。那电动其实它其实就是，电动在设计电动的这些它的设计者，他们其实非常懂得人类心理。他们就是你看电动，它不是都是给你一个关卡，叫你破关，破完关你就会得到奖励，下一个关卡，对不对？而且那些奖励越诱人，你就会越想去拿。而且通常是当你很辛苦过后，你得到奖励，你是不是还会想继续再往下去，继续得另外一个奖励，就像破关一样。就像神魔好了，神魔你不是要去拿那个吗？卡片。对吧？你要拿卡片，那很稀有，越是稀有越是诱人。相信自为感对，叫自我。好，所以这其实所以适当的奖励可以增加你的一个动力，可以增加你的意志力。那就是当然不是你要善用这个奖励，那他们叫做正向激励。就是比如说你要完成一件事情的时候，你说我再读个30分钟好了，这样我就可以去打电动，或者是就可以去听音乐之类，或者是吃爱吃的东西。对，这已经吃完了。好，对，所以就是可以善用这个奖励，好吗？好，再来第5个，叫做公开资讯。公开资讯，什么叫公开啊？没有，我有些秘密不能讲。好，为什么叫做公开资讯？等一下，就是当你有一个非常想要达成的目标的时候，其实你可以跟你信任的人，去跟他讲，就是说，这样子，当你讲出来之后，其实你就不再是你自己一个人运用你的意志力去完成，因为有很多双眼睛在看着你，他们都是能够帮你监督的一个力量。这也就是为什么大卫考摩菲，大卫布莱恩，大卫布莱恩，他为什么要大卫考布丁？在破金氏世界纪录的时候，要是公开的一个，
要是公开的表演，因为他也说到，如果我没有公开表演，的话，那我这些成就可能没有办法达成，因为当你把它公开的时候，你就是有一个压力，那你为了你自己的面子关系，你会更尽力去达成，但是在潜移默化中，你的意志力也增长，你更能够撑下去，把这件事情去完成。对，那好，再来第6个，我觉得这是第6个，我觉得好，我先讲第6个叫做化成习惯，化为习惯。当你OK， 什么叫化为习惯呢？其实还有意志力，意志力它其实就像肌肉一样，它其实是它虽然可以不断的去锻炼它，让你的自己的意志力增长，但是同时它也就是当你的意志力到哪里的时候，它也会逐渐的，就是当你在做决定的时候，或者是你在 focus 在那个就是专注在某样事情上的时候，它其实会随着你事情的越来越多，然后它意志力越消减。这样听懂吗？可以吗？就是意志力其实会随着时间去消减，但是就是你可以锻炼它，但是它就是会随着时间消减。但是如果你把它化为习惯，把你要做的事情化为习惯的话，它其实对你来说就等于吃饭喝水一样，吸收营养，但它就不会耗损你的意志力，它就不需要你这样，不需要你再去刻意的去引导它，它就像导航系统一样，能够自动的帮你导到你该到的路上。那我之前问过志凡，我问他说：“你知道你为什么能够读英文读的那怎么会有那么多动力去读英文？”那他跟我说，他说其实一开始蛮困难的。一开始他说他自己就是一开始是强迫自己，但是后来他渐渐的就是已经每天变成是一种习惯了。那当他变成习惯之后，他觉得就每天读没什么。但是我们可以看到他的成绩是这样的，就是在英文方面的成绩。所以如果你可以养成习惯的话，好，刚闭关，刚闭用，化学力会。好，所以当你养成习惯的时候，你可以很自然的就能够达到你要的目标，达成你要的目标。所以那就是希望就是大家虽然一开始会很辛苦，就是需要强迫自己，但是当你能够把它当成是你一种习惯的时候，它就不再是一种负担，对吗？好，所以我刚刚讲6点，第一个是改变习惯，第二个是定目标，然后再来给予奖励，计划，再来是给予奖励，再来是公开资讯，再来是化为习惯。那我现在想到的是我们学测它还有300多天，它似乎不是冲刺就可以到达，它是个长跑。那在长跑上，其实最重要的就是你的意志力。那我们该如何运用这个意志力呢？我觉得杨明迪他是一个最好的例子。就是好，他是一个最好的例子。为什么呢？因为第一个，他能够为自己一开始定定目标，他能够先抓住一个东西，
所以我也希望大家，是否能够在这学科当中，先抓到一个你自己的着力点。当你有这样，当你全心投入之后，你会得到应有的一些成就。那同时你也会相信，不管接下来再来的困难，我都可以用一样的模式来去突破。它其实就是一种意志力的项目，因为你知道你可以完成，就像大卫考古可以说的，大卫布莱恩说的，大卫布莱恩说的，当你习惯定定小目标，并加以达成的时候，你就有那个力量去完成更大的事情。那就是希望能够用平常的一些练习，让你有能够度过困难的一些，能够度过困境的信心啊。因为你平常就习惯去度过困难。OK， 那还有一个很重要就是习惯。我刚刚说第一个说的习惯，那我们是否能够养成一些习惯？比如说，从第一个先把自己的位置整理好。不是我说的啊，我会整理好，我自己整理好。好，有人帮你整理。当你，我刚刚说，其实当你要去习惯，你当你要去养成习惯的话，习惯的时候，那是一种强迫嘛。那强迫就是一种自我控制。那你能够自我控制的时候，你就可以去一样用同样的一个心态去面对不同的一些挑战。那你也会能够控制你自己，在那条路上去达成那一个挑战。对，那我希望大家能够能够透过自己就是平常一些习惯或者是一些目标，来去找回这个人类最强大的力量，然后在学车上能够达成并有所突破。谢谢。好。